What's up, guys? It's DRMM here. 今日会讲嘅系 Mortis， 我会教大家点样用一只 level 7嘅 Mortis 同 Random 由600打到上800，用嘅时间唔使两个钟。当我哋用 Mortis 嗰阵，我哋成日谂住踢波嘅，但事实上踢波嗰阵有好多角色可以黑佢，所以我拣打 Siege， 其次系宝石，你可以利用佢嘅机动性嚟抢螺丝，好轻松咁赢到机械人。这个是我给你最重要的 tips。 那我们开始吧。一开波的时候你应该冲去抢螺丝，所以我连续 dash 三次去抢第一粒螺丝，然后 charge 个 long dash 再去抢第二粒螺丝。因为很多队友都用 tick 害我成日输，他弹不到， DPS 又低，又 control 不到，所有东西都 below average。 我都不知道为什么 random 这么喜欢用它，所以如果你想升着 tick 的话，去打 Bounty 同 Lockout 啦。呢个系另一个例子，连续 dash 三次，然后储个 long dash 再去抢第二粒螺丝。记住你嘅首要任务系抢螺丝，而唔系去杀人。你要计得好清楚对敌人可以造成几多嘅伤害，因为一次只可以扣1504。你睇只 Crow 得3000血，你想去杀佢，但最后你会死。因为他还有能力之星可以降低你的伤害，所以你在攻击之前要想清楚。第二个技巧是当你赢得 Robot 的时候，你应该冲去杀人而不是打人的 Base， 因为你对 Base 的伤害来说太低了。第三个技巧是当你拿不到 Robot 的时候，你的 HP 只有6000，你弹不到的，所以都是去 KO 人。杀伤力最高的永远都是你的头号目标，在这场里面 Penny 是最大的威胁。 Mortis 的伤害很低， Eve 造成的伤害也都很有限，等 Penny 回到来都已经 GG 了。第四个技巧是当你面对 Mandy 或者 Penny 的时候，他们躲起个螺头不断打你的 base， 不要想去挡子弹，因为他们三枪就可以 KO 你，所以在你攻击之前要确定他们身上不是装满子弹。而家我哋睇第一场啦，首先要做嘅系抢螺丝，然后分三只 tick 啦，然后再揾机会去偷第二粒螺丝。好可惜，我哋杀唔到只 Frank， 所以佢成功抢到第三粒螺丝。我认为我哋都冇办法抢到第四粒螺丝，呢 round 应该系 draw。留意睇下呢度，我以为我可以 KO 佢，但就喺我冲去之前，佢就补咗血。Rest in peace。 我觉得可以 KO Brock， 就算我 KO 不到他，我的队友都可以执到粒螺丝。我的 HP 很低，所以要打得安全一点，找机会再去抢粒螺丝。我知道我的队友一定会死的，因为他们的 HP 很低，但我总算救回两粒螺丝。现在要找机会对 Frank 造成一点的伤害，我尽了力了。又有另一个 chance， 终于 KO 佢啦！继续做嘢，执螺丝。今次我哋攞到机械人，所以唔好死，保持住高血量，揾机会杀人，尝试 KO 晒所有人，而唔系去打基地。佢哋嘅子弹几乎都嘥晒喺机械人身上，呢个系好好嘅进攻机会。当你出 super 嗰阵，尝试瞄准多个目标，我将佢哋杀死晒啦。但好可惜，我俾只 Frank 晕咗。Rest in peace。佢哋将会赢得最后一个 robot， 我会尽量令到佢哋处于低血量嘅状态。所以当 robot 嚟嗰阵，佢哋唔可以推得咁易，继续铲佢哋。死咗都唔紧要，我令佢哋 keep 住喺低血量嘅状态，佢哋一定要补血先可以再推过嚟。如果唔系，佢哋会好容易死。如果你可以同时坦同埋打 Frank， 咁就最好啦。KO 咗只 Frank 啦，下个系煲，
盡可能食曬啲子彈佢，只要唔好亂喐，唔好踩屎，我哋就贏啦。呢條友差啲累我輸啊 ！Mortis 可以喺 Siege 度做 MVP， 證明你嘅隊友係超廢啊！而家我哋嚟睇第二場啦，我哋對面係三隻坦，我唯一擔心嘅係佢哋會唔會 base race buff 咗嘅 Buster 可以好容易咁 KO 我，所以我一定要小心佢，盡量唔好鏟落佢度。睇嚟佢哋唔係 base race。Mortis 打 friend 嘅話其實都幾易打，等佢攻擊先，之後你 dash 到佢後面 ，Buster 冇血啦，所以我鏟埋佢。呢一輪將會係 draw， 因為佢哋太厚血啦。我哋會非常依賴 Jesse 個塔，如果唔係我哋嘅 DPS 會唔夠。成場我都會追住 Frank 同埋 BB 嚟打噶啦。正如你所睇到嘅，點解一定要遠離 Buster？ 一個 gadget 拉我埋去，再補我兩槍就死噶啦。I'm back， 執螺絲打 BB， 嘗試衝穿過去令佢 miss， 佢需要向反方向打先會打到我。睇嚟我要死三次啦，因為 Buster 有三次 gadget。Hi Frank， 又係我啊！當我攞住粒螺絲嗰陣，千祈唔好搞 Buster， 我犧牲自己嚟換佢嘅子彈，咁樣我嘅隊友就可以 KO 佢。我哋有隻 level 12嘅 robot， 但唔好以為我哋可以造成好大嘅傷害，因為佢哋實在太厚血。又見面啦 ，Frank。Mortis 冇咩好做啦喺度，所以撤退啦。我而家会打得侵略性一啲，因为我哋唔可以输两粒螺丝。如果唔系，我哋攞唔到机械人。试下冲穿过 BB， 令佢 miss。我哋嘅形势仲系好乐观，呢弯仲有十秒，我哋就可以和咗佢。終於 KO 到隻 Buster 啦，仲成功阻止佢執螺絲。GG， 呢啲就係我要教大家嘅 tips。跟住落嚟會有更多嘅 gameplay， 我哋下次見啦 ，peace out。
OK 啦，夠啦 ，Penny Tick， 要走啦，唔好入去啦。屌你做乜撚嘢啊？以為自己個龜頭好撚硬啊？數三聲，我哋一齊衝過去。一、二、三，你班撲街冚家產睇住我死。嗱，冷靜啲啊，咪撚喐啊，唔撚喐我哋就贏啦。我屌你個！